别计划要带您关心，现在刚好是季节转换时刻，不少人咳嗽感冒了。但如果您到医院就诊，很多时候医师开给你的止咳药水，让民众服用之后出现了便秘的情形。原来这些常见的止咳药水当中含有可待因成分，会抑制咳嗽的中枢，但同时也会影响到肠胃道蠕动，长期服用就会造成便秘。天气温差大，民众咳不停，到医院看诊的民众增加，医师开立止咳药水，但有部分民众服用后却出现便秘的情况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专业的药师告诉你。那口对应来讲的话，可能会造成一些像头晕啊，还有就是头痛啊，哈，那有时候会嗜睡这样，那甚至于会造成便秘，因为它减少它胃肠的蠕动，这样所以造成我们的便秘。原来这些止咳药水当中含有鸦片类的止咳成分，比如可待因，它会借由抑制眼脑的咳嗽中枢，达到止咳的作用，但同时也会影响肠胃道的蠕动，增加粪便停留在肠道的时间。过量和长期服用可能会造成便秘。那感冒药一定会想睡觉吧？糖胶里面还有含一些抗组织胺，那抗组织胺来讲的话，很多都会造成一些老人家一些尿滞留的情形，有时候是想说是不是要受限回到。另外，像是治疗鼻塞、流鼻水的感冒药，含有抗组织胺成分的药物，会出现嗜睡，甚至有些老人家会导致尿滞留的情况，经常会被误以为是攝護腺肥大。另外，服用过多的抗生素也会导致腹泻。民众服用药物时，一定得要遵照药师指示，以免造成身体负担。记者蒋吴福燕台中报道。